远东百货、花莲店、红旗文化、物产嘉年华从即日起盛大登场，民众不用出国就能买到日本当地的热销产品。不管是有如巴掌大的世界一级苹果，还是长崎蜂蜜蛋糕等等，品项超多元。欢迎有兴趣的民众把握机会，前往远东百货、花莲店地下一楼参观选购。远东百货花莲店红泉文化物产嘉年华在29号举办了开幕记者会，由店长黄永芳亲自带头，率领同仁以洪亮口号，伴随着浩大的碎魔扛轿队伍绕行会场，把日本在地碎魔祭典原汁原味呈现给花莲民众。请揭幕。每年都会有日本展，但今年最不一样的日本展的特色呢，其实在我们的苹果的部分，我们苹果的部分维持去年的四种以外，又多加了一种，就是金星的苹果。金星的苹果呢，是唯一目前为止是黄皮的，我们通常是红皮或绿皮的，只有这次是黄皮的。所以黄皮代表什么呢？酸跟甜的滋味都在里面。那另外呢，还多了两样日本最有名的伴手礼，一个是北部北海道的 Royce 巧克力，一个是中部的长崎蛋糕，希望让花莲的乡亲体会到日本最优质的农产品以及伴手礼。从即日起至明年1月15号，民众不用出国就能买到日本当地的经典热销商品，不管是有如巴掌大的世界一苹果，还是长崎蜂蜜蛋糕等等，品项超多元。活动前4天，只要使用原百 APP 结账，单笔消费满999，还会加送一颗阳光富士苹果。欢迎有兴趣的民众可以把握机会，前往远东百货花莲店地下一楼参观采购。记者徐立勤，花莲市报道。